你活到40岁，回头你看看这前半辈子，跟电视剧是一样的，而且你就会知道你这一路走来都经历了些什么，啊，要学会心宽，要学会不生气，所有的病都是从生气上得的，你不生气你就没事儿，你一生气你浑身上下哪儿都难受，啊，要学会心宽，好多事儿不重要，天大的事儿它有过去的那天呐。